这个位置是什么地方吗？对，你看，后边就是大名鼎鼎的卢沟桥，这个地方就是中华民族的优秀儿女们向日本法西斯打响抗日战争第一枪的地方。今天我们全国蒙元公检法司干警和来自全国各地的维权人士来到这里，就是要愤怒声讨日本政府强占我国钓鱼岛，妄图霸占钓鱼岛的滔天罪行。81年前的9·18，日本军国主义在东北三省制造了环固屯事件，从此拉开了侵略中国的序幕。抗日战争胜利以后，直到今天，日本政府和其天皇采取耍无赖的手段，始终不向中国人民谢罪，不承认他们的战争罪行。作为我们爱国的公检法司人员和来自全国各地的维权人士，对此义愤填膺，绝不容忍他这种不可饶恕的行为继续发生。我们今天首先是要反对日本帝国主义势力的抬头，日本军国主义如果死灰复燃，必然会危害全世界。同时，我们今天到这儿来还有一个目的，就是要联合全国的上访人员，联合全国的有良知的公正人士到这儿来反对司法腐败。我们发现日本政府强占我国的领土，国内的司法腐败，他们两者之间竟然有异曲同工之妙。因为日本政府罔顾中国已经几百年前对钓鱼岛行使主权这样一个事实，竟然厚颜无耻地宣称钓鱼岛是他们的。作为中国越来越严重的司法腐败，作为每一个个案，咱们都可以看到所有的法律程序当中一些无耻的公检法人员罔顾证据、罔顾事实，对上访人员、对案件当事人进行栽赃陷害、枉法裁判。所以对外，我们今天要反对日本军国主义妄图侵略中国的野心，坚决支持中国政府恢复中国的主权、收回钓鱼岛的正义行为。对内，我们要反对司法腐败，因为不反对司法腐败，中国人民将人人自危，就不能攥成拳头共同对付来自外部的侵略势力。我们只有团结起来，全国人民保持一致，才能有力量，才能最后捍卫我们国家的主权。今天我们在这里要振臂高呼，打倒日本帝国主义，打倒日本帝国主义，还我主权，还我主权，还我国土，还我国土，钓鱼岛是中国的，钓鱼岛是中国的，日本军国主义危害全世界，日本军国主义危害全世界，打倒司法腐败，打倒司法腐败，打倒贪官，打倒贪官，省公安厅宋秀玲警官宣读全国蒙元公检法司干警和维权人士给全国18大党代会代表和新的党中央所致的公开信。公权力滥用导致司法腐败是万恶之源。全国蒙元公检法司干警致中共18大的第二封公开信，尊敬的中国共产党第18大全体代表暨新的党中央，我们来自全国各地，是全国蒙元公检法司干警进京的维权代表，
我们怀着一颗相信党和政府能够秉公正义，依法治国，严厉惩治司法腐败分子，还冤假错案，受害人以公道，重塑共产党良好形象的心情，本着依法提出合理诉求，积极配合重审案件，尽快学习冤假错案并落实政策的原则，特制第二封公开信，再向党的十八大建言，我们全国蒙冤的公检法司干警都不程度的遭受了司法腐败的摧残，在多年的上访的曲折经历中，饥寒交迫，风餐露宿，吃尽苦头，受尽折磨，逆境中我们才真正痛彻地认识到，司法腐败是万恶之源，司法腐败在我们的国家已经到了无孔不入、无所不及其、无所不用其极，有良知的中国人深恶痛绝的程度。虽然我们身处逆境，但时刻不忘热爱自己的祖国和人民，我们决心挺身而出，彻底揭露中国的司法腐败问题，这也是我们作为曾经的司法工作者义不容辞的责任。对于中国司法腐败之严重现状，我们每个蒙冤干警都深受其害。我们最有发言权，中共十八大党代会的全体代表们，无论你们是否相信、是否承认，在社会欣欣向荣、经济蒸蒸日上、到处一片歌舞升平的表现之下，有一股强大的潜流正疯狂地吞并着善良、美好、公平和正义，这股正在严重破坏我们社会公序良俗的黑色潜流，就是令千千万万蒙冤受难的受难者深恶痛绝的司法腐败。行了，完了回去那些再录吧。八党资本帝国主义。